大家好，今天是12月11号，视频来聊一下狗狗币或者是比特币这一波上涨到17000左右，目前已经是横盘了超过1周，10几天的横盘整理区，为什么迟迟不变盘？包括这段时间天天在跟大家讲的，就这个狗狗币自低点到这一个高点，你如果去计算它里面黄金比例的时间窗口，从 FTX 交易所危机爆发以后的这一根最强的一根大涨的 K 线开始计算。举行的低档，上一次有在这个位置给大家命中过，你可以去买。买到现在有一些是在报长线，然后是一直在猜这里面的一个时间窗口到底在哪一天会变盘，因为当时在 0.618 的时候，黄金比例的时间窗口也是命中在这一天。这一天同样是华夏24节气的小雪，那后面它在eBay的时间窗口次天有一个高点 1.38 的时候，前一天也是有一个高点。那今天也是 1.618 的时间窗口，这几天是跟大家讲，估计可能不一定会变盘，有可能主力在这个位置，要等下一周的一些重要事件，比如说13号的美国 CPI， 整个市场的共识到底会不会再低于，就是 CPI 到底会不会继续往下掉头。不过15号美国的利率又要出来，所以这个位置有可能今天也不一定会变盘啊。还有一个时间点也是跟大家讲，还有一个 1.382 的时间窗口。你去观察一下，又是在16号。那不然今天再来跟大家聊一下，狗狗币在这整个形态里面，目前是很多的币种都是价格接近 20MA。那这一次有没有可能去跌破 20MA？ 市场又有很多的利空，朋友是在讲灰度有没有可能会爆雷？其实早在 FTX 交易所危机爆发以后，就有另外2个公司出问题，一个是 BlockFi， 还有一个就是 Genesis。我感觉应该也是可能性非常大啊。因为它有资金缺口接近17亿，那等下来跟大家聊，包括狗狗币，如果除了这个时间窗口不变盘，还有一些指标，等下来跟大家讲一下 MACD 的时间窗口，以及周线它不能收一个空翻的吞噬。那另外你还要防一个 HA 指标，这一次不能往下再下去了，下去的话有可能就是会回到整个狗狗币的下箱体里面啊。复盘之前，可以订我们的 YouTube， 也可以我们邀请滴滴注册，币安 OK 返用 20%， 可以用亲人的身份认证，币安转币安 OK 转 OK， 不用手续费啊。我们简单来聊一下吧，就是这个举行已经讲了一段时间，从这个位置开始就跟大家预期不要追了，有可能它会在这边重新画一个矩形，因为下方的矩形目测的一个目标就是这上方的一个矩形啊，尽量还是看有没有压回？那现在的一个观点是，它没量啊，没量，所以前天这一根 K 线出来的时候，也是跟大家讲，它不一定会那么强势，量能感觉不太好，也是接近周末，所以这2天感觉操作性也是非常的小。那如果我们再观察它的一些指标是这样子，你可以看一下，现在价格都已经来到 20MA， 也是不排除有可能会不会跌破 20MA。我们可以看一下。就最近的一些利空的消息，创纪录的灰度比特币信托的折扣扩大了整个行业的困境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整个灰度的比特币信托的负溢价是一度都创了历史新低哦。前一段时间好像是在负 50% 哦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就过去几周，随着人们对灰度母公司数字集团 DCG 旗下的加密交易公司，就是这个 Genesis， 之前的有跟大家讲过，还有2个地雷，一个是 BlockFi， 还有一个就是这个 Genesis， 它是有资金缺口，当然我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一个资金缺口。我们看一下另外的这一篇报道，好像他们的整个资金缺口是约17亿美元啊。那有几种方案，它是有提出来，如果是真的资金缺口这么大，有一种情况是可能去筹集资金，但是21年11月份上一次筹集资金的话，整一个私人市场的估值就已经大幅下降，所以有可能这一个方案筹集资金的可能性是很困难啊。然后我们再来观察一下，他这边还有提到一个可能性，就是出售非战略资产来拯救整一个是不是这一个交易公司，或者是拯救整个灰度的母公司。那还有一种方法就是牺牲这一个 GPTC。所以有可能最大的一个利空是不是这个？我的观点是也是不排除，因为这个地雷早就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至于什么时候会被爆雷，我也不清楚。那我们看一下，还是这个狗狗币啊，短期我的观点就是重点我们要留意它，如果真的把这个矩形给破了，
破的话呢，我之前有跟大家讲过，你要小心一点，它如果真的回到这个矩形，上面就是一个空翻陷阱。如果是真的回到这个矩形的情况下，还有一条均线就是这个，有没有可能再次回踩这个250MA 的年线？因为250MA 年线目前还是下弯的一个结构，当然上去是最好啊。目前主要一点就是这一个套牢的一个区间，它目前可能还是需要时间来震荡啊。那如果我们再观察，就是整个狗狗币的周线啊，周线这一周我们尽量去观察一下，感觉是有一点丑啊，它收了一个空翻的吞噬，它这边是不是要走一个 ABC， 再去踩一个2次的低点，有没有可能再上去，也是不排除，因为这一根周线的 K 线我感觉是收的有一点丑，就类似之前在高位的时候，比特币当时在哪一个位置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。我当时是有看到这么一根 K 线，我不是看的不太重嘛，有在这个位置错过，因为有看到它是一根空翻的吞噬，但是没有去在意，比如说一些利空的消息，就是那个 FTX 交易所的危机，因为当时是有跟大家讲过，拉回来还可以买，但是也有跟大家提过一点，就是2万不能破啊，因为这一个既然是很好的一个 N 型，你可不能破，破的话那麻烦就有点大。我没想到2万破的话，最终是一路奔，又奔到1万5，所以现在的一个狗狗币的周线图感觉是有一点类似这一根啊。那另外我们再观察一下，就是这个哈根阿西指标。你如果是简单的投资者，你就尽量观察它，如果是回到价格重新回到这一个绿 K 线的哈根阿西下方，那有没有可能就是要走一波调整？反正目前的很多品种感觉都是一样啊。那另外我们再观察一下比特币的一个走势，其实也是一样啊，包括比特币跟以太坊，短线上也都是已经整理了接近10几根了，下方就是20MA。其实这一个哈根阿西指标跟20MA 也是有很大的关系啊。你只要观察它，如果破了这一个均线，那有可能是不是要重新再测整一个底部的区间，时间要不要拉长？当然，它能不能再破这个低点？昨天的一个视频你可以去看，不一定会不会再破1万5，有可能如果是这边不往上变盘，那是不是要往下？因为我们也要看一下一些重要的事件啊，就下一周13号的时候，在晚上9点半，美国的 CPI 要再公布，因为上一次它是预测值是在8点几，然后一度是只有7.7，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一次的预测值啊，它是在7.3，有一个相对比较深的一个幅度的共识。那我们要观察一下，就13号的整个美国的 CPI 到底会不会再低于这个7.3？如果低于7.3，对整个全球的风险资产就是一个相对偏利好的一个利好。那如果它不及这个预期，比如说它整个公布的数值是在7.3以上，那说明有可能通胀虽然目前加息已经来到了10%，但是整个通胀可能还需要时间来反映。那还有一个重要的事件，我们再观察一下，就15号。是在晚上3点的时候，美国要公布一个利率决议，就是整个机构的共识，有没有可能这一次加息的幅度会不会在50个基点？当然，我希望它加75个基点啊，能不能到 4.75 的一个利率是最好，或者是加100个基点，直接到 5% 的一个利率啊。当然，这个也要取决于13号的一个 CPI， 所以我的一个观点是，目前的比特币还是一样，就非常的无聊啊！已经1周时间了，天天在跟大家讲4个小时，4个小时你不用去管它，还是在区间震荡，有可能主力就是为了等待下一周。那另外，我们再来观察一下，比如说 MACD 啊 ，MACD 刚刚是想跟大家讲这个狗狗币，其实还有一个时间，狗狗币因为它这一波上涨，它是带头来涨，那如果 MACD 现在是死叉的情况下，加上指标其实也是有一个双十的结构，所以现在如果要继续做涨的话，我的观点已经讲了一段时间，你尽量看狗狗币可能是在震荡，它不一定会继续涨，它需要调整指标，指标已经到低档，但是 MACD 的时间还不够，1根、2根、3根、4根、5根、6根、7根、8根，有可能会不会在16号左右？因为我还有跟大家讲过一个时间窗口，就是这个。它也是在1倍的时间这边有一个转折，那下一次 1.382 的时间是在接近16号或者17号附近。那另外我们再来看一下，还有一点就是这个比特币的哈根阿西指标，其实你如果是短线的朋友，
你也可以观察一下，这边也是非常的关键啊，感觉是横盘都已经来到一个极限了，而且这个 Hagen IC 的绿钻都已经来到目前价格附近，它到底要不要往下破？当然，我前几天跟大家讲的一个支撑位已经有一段时间了，主要就是这个 N 型的高位是在$16,800附近，就是这个 N 型的突破高点。上一次是在这个低点达到的时候，这边有一点撑住，略微破了一次啊。这个位置是什么原因？昨天也是有跟大家讲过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你如果画黄金比例，自这个低点到这个高点，其实它这个位置也是很接近1.382的一个支撑位。就是短期可能是在这一个1.382的上方强势整理，或者是你也可以把16700附近当成一个重要的支撑。那上方的压力，昨天也已经跟大家讲了，就是这个，其实上方也是0.38的一个压力区，这一波都还没挑战，有可能是不是在蓄势，所以才会整理的这么长的一段时间。那另外，以太坊其实也是一样，你尽量观察一下吧，就这个哈根艾奇指标。只要没有破到这个下方，当然破下去也是不排除啊，有可能是不是要踩多只脚？这是一个正式的杯嘛，也不一定啊，它有可能会不会走着一个复杂的一个头肩底，还是说要走一个矩形的一个区间，就类似这个区间。目前是这个区间有很强的一片支撑区，反正很多币种时间都还不够啊，有可能是不是要等到明年才有一个大幅的上涨？最后还是一样，可以点我们的 YouTube。